彤老师的课堂开火车，语文老师。昨晚布置的作业，全文背诵从百草园到三味书屋。今天我找同学出背。来，我们开火车吧。第三组，一人一个自然段，以此类推。我是第4排轮到，我应该是第4自然段。相传叫做百草园，现在请坐。第3位，长没背是吧？站着。来，下一位，从头背第3自然段。哎呦我的妈！英语老师。OK， 我们今天继续来课堂开火车 ，one by one。我想让每个同学站起来说一个关于钱的单词。来，从第3组开始的 first one， 小亮。Income， very good. Sit down, please. Next one， 课代表。Allowance， 津贴，非常好，非常棒。我这次没有跳过课代表吧？笑什么？马上就要轮到的人真的笑不出来。咦 ，ticket。Sit down, please. Next one， ticket。来 ，next one， 李如如。Money。来，顶着我们现在 S 型 one by one， 旁边那个笑得最开心的 ，stand up， 你说一个。体育老师。太好了，上体育课就可以自由活动了。今天保安部在自由活动啊！100米接力，来你说，梁总。老师，怎么了？老师，我肚子也不舒服，好像也来了，我有点胃疼。你们都赶1天来是吧？李忠，第3。哎呦我的妈！